我的天哪，顿挫感，我是有多久没有说过这样的词儿了？在这个电动车的时代，真的是久违了。嗨，各位好，我是张凯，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抢先试驾。哈弗 H 六在中国的家用 SUV 市场，这绝对算得上是一个响当当的名字。要知道，曾经的它从2013年开始，可是连续创下过108个月的 SUV 销量冠军。虽然时过境迁，曾经的销冠似乎已经不再那么受大家的追捧，不过它的自我进化仍然在继续。在我身边的这台已经是哈弗 H 六的第四代车型了。相比于第三代的话，它的变化更多还是集中在了外观和内饰的设计层面，看上去更像是一个中期改款的产物。不过我们还是要完整的体验过之后才能够做出大胆的预测，看看这一代的车型是否有重回销量冠军宝座的希望。不过在正式开启今天的动态试驾之前，我还是想先来跟大家分享两个关于新一代的哈弗 H 六内饰部分的主要变化。首先是它采用了电子怀挡的设计，这一点我觉得操作体验还是相当便利的。但是中控大屏下方物理按键已经全部被剔除了。那这一点我就想说了啊，就连那些造车新势力品牌都知道要保留车内必要的物理按键，哪怕你是选配呢。但是作为一个老势力，长城哈弗他倒是把物理按键全给我取消了，那就是在开车的时候把压力全都甩给语音识别和车规级芯片呗。那我们就来试一试。你好，哈弗。你说。空调温度降低2度。好的。我还是有点热。好的，为您降低4度了。我还是有点热。你将温度调至最低了。我现在又有点冷了。是不是反应不过来了？他是不是反应不过来了？退下吧。拜拜。那在动力系统这个部分，新一代的哈弗 H 六前期上市的车型应该还是会维持 1.5T 和 2.0T 两款纯燃油的动力。1.5T 的发动机还是184马力，峰值扭矩275牛米，而 2.0T 的涡轮增压发动机相比于上一代车型，在账面的参数上是略有一些提升的，现在来到了230多马力，峰值扭矩是385牛米。而传动系统的部分和 1.5T 发动机相匹配的还是7速双离合器变速器，而和 2.0T 发动机相匹配的是长城自研的全球首款横置9速湿式双离合器变速器。如果我没记错的话，那这款9速双离合器变速器最早应该是应用在魏牌的摩卡车型上。那今天这两款动力版本的车型其实我都有试驾到了。我先试驾的是 1.5T 配7速双离合器变速器的车型。老实说，我觉得那款发动机它的动力储备放在当前这个时代背景下，其实已经有点跟不上时代的脚步了。它的低扭动力表现稍显有一些羸弱，同时它的涡轮增压器在介入工作的一瞬间也会带来一点突兀的感觉。在中高车速的状态下，当你继续深踩油门，即便我把它的驾驶模式放在运动模式下，你还是需要打出足够的提前量。这一点也是因为它的发动机排量有限，动力储备有限，所以无论是在起步加速还是中段加速的过程当中，都没有办法给你带来一种随叫随到的动力表现。所以 1.5T 的车型我只短短试驾了几公里，就强烈要求更换这台 2.0T 的动力车型。然后在更换到这台 2.0T 的车型之后，首先我想说，动力表现上的差异真的还是立竿见影的。虽然这台车从静止状态下起步加速那一瞬间，发动机前段的涡轮迟滞还是来得比较明显，但是这个低扭的动力响应真的还是要比刚刚的 1.5T 车型好了太多。而且也是因为哈弗 H 六它更多的应用场景就是在城市的交通环境里，所以我觉得用户对于前段的动力要求还是会更高一点。当你拥有一个充沛且顺滑的起步加速的话，才能够匹配得上周围那些混动或者是纯电车型他们的加速状态。所以这么来看的话，如果相比之前的 1.5T 车型，这台 2.0T 车型它的动力储备才应该是一个够用的状态。那之前的 1.5T 可能就是勉强，不，应该就是不太够用。然后在中段加速的过程当中，我觉得这台 2.0T 车型它也要表现得更有底气。我现在是在60公里每小时的时速，我尝试一脚油门把它加速到100公里每小时，走。
其实在标准的驾驶模式下，你会发现它的九速湿式双离合器变速器降档响应还是比较舒缓和线性的感觉。然后我再切换到运动的驾驶模式下走，很明显这个降档的响应就要比刚才快一些，然后整个发动机的出力状态也要比刚刚来的更加亢奋。但伴随而来的就是它在连续降档的过程当中，变速器会有偶尔出现的轻微的顿挫感。我的天哪，顿挫感，我是有多久没有说过这样的词儿了，在这个电动车的时代真的是久违了。那经过了这种不同的驾驶模式的切换，我几乎已经摸清了这台九速双离合器变速器它的性格变化。在标准驾驶模式下，它会表现得更暧昧一些，尽量带给你一种 CVT 变速器的感觉，更加强调换挡的平顺性，牺牲一些换挡的速度。只有在运动的驾驶模式下，它才会让降档的速度表现得更加干脆利落一点。只不过在今天的试驾和视频拍摄的过程当中，我并没有长时间处在运动的驾驶模式下，因为这个驾驶模式发动机的噪音会显得比较吵闹一些。相比于刚刚 1.5T 车型那种加速状态下的声嘶力竭，这台 2.0T 车型它在加速状态下就是一种高歌猛进的感觉，但是这种高歌猛进确实有点太吵了。那么再接下来，我相信大家对于一台10万元级的家用 SUV 的驾驶操控并不会有过高的要求。虽然这个部分其实新一代的哈弗 H6 还是表现得挺好的，包括它新增了3种的方向盘助力模式。那么它的方向盘相比于上一代是拥有了更加明显的随速以及随角度增益的阻尼变化，我觉得开起来是更有细腻感了。然后在底盘调教这个部分，我觉得新一代哈弗 H6 它的行驶质感并不是那种软绵绵的感觉，而是表现得更加 Q 弹，似乎相比于上一代车型它加入了更多的紧绷感，至少在悬架的初段表现是这样的。而且它的钢制螺旋弹簧本身就比较善于去捕捉路面上的信息，所以我还是能够比较直观的察觉到像路面的提示线以及一些比较细小的路面颠簸的，只不过这些震动的传递它来的并不是那么的直接。而且我也认为稍微紧绷一点点的底盘悬架的调教也会有助于整台车驾驶操控质感的提升，包括这一代车型它在行驶状态下的车身动态反应还是相当灵活的。其实整台车的底盘质感仍然处在一个非常非常家用的范畴内，但是它能够让驾驶员开起来更加利落，更加从容。那么综上所述，让我们回到一开始的问题，通过这一代车型的整体表现，我们是否看到了哈弗 H6 重返销量冠军宝座的希望？对于这个问题，我个人的观点其实并不太乐观，因为我们能够看到在 SUV 榜单当中排名前列的都是顺应国家政策的新能源车型，包括了纯电动以及插电混动的车型，所以这也从一个侧面印证了前两天魏总的发言。我们国家把新能源看得很重，我们到今天还是政策驱动性的市场。另外从我个人以往的试驾经验来看，包括像比亚迪的宋 PLUS DM-i 这样的车型，相比于这台坚守燃油架构的新一代的哈弗 H6， 它在产品体验方面确实也有不少的优势，包括但不限于平滑的动力表现、更好的燃油经济性，还有车厢静谧性。那么如何帮助哈弗 H6 重返销量冠军的宝座呢？我觉得其中一个行之有效的方法应该是让长城旗下成熟的混动和插电混动技术也投放到这台车型上，并且是投入到它的主销车型上。当然我也知道上一代的哈弗 H6 是推出过 DHT PHEV 的版本，但是这里我要说的是长城更为成熟的插电混动技术海富。当然在价格层面也要展现出足够的竞争力，才有希望去和比亚迪军团分庭抗礼。对此你们是否认同，在屏幕下方的留言区和我互动交流一下吧。好了，那以上就是这一期抢先试驾的全部内容，更多真实专业的汽车内容，高效的选车服务，尽在懂车帝。